欢迎继续收看开播大中华新闻。一般人若想要得到蛋白质营养，拢会先想到要食肉。不过豆腐其实也有真丰富的蛋白质。中华关卫生局召开记者会，宣导食豆腐的好处。今嘛，咱就透过镜头做伙去了解。中华关卫生局针对食品卫生等议题召开记者会，提醒民众食蛋白质的时阵，会当多多选择豆腐。针对市面上的豆腐种类，营养师嘛一一来做解说。那豆腐跟肉相对之下呢，其实因为豆腐它本身是植物性的油脂，是对它没有含有胆固醇。所以呢，它不会造成我们的心血管负担哦，不要造成心血管负担很重要哦。对，另外呢，它本身还有膳食纤维。对，那膳食纤维的部分有包括了水溶性跟非水溶性的部分。营养师嘛提醒乡亲，市面上一寡不是纯黄豆制作成的豆腐，拢有添加物，营养成分嘛爱真注意，一定要详细看包装顶头的成分标记。在看这个同样是这个豆腐的产品，市面上有非常多哈，包括像白叶豆腐，还有这个鱼豆腐哈，他们其实他们都不是纯黄豆的加工品，他们跟板豆腐比起来，他们会额外再添加一些其他的，比如大豆油或是淀粉，那其他添加物跟调味料，所以相较于纯黄豆加工制品跟板豆腐相较起来，它有比较高的热量或者是这些钠还有添加物，会造成身体的一个负担。营养师强调，在每天中蛋白质摄量不变的状况之下，多多选择豆腐、适量的红肉，保持饮食的多样化和均衡，吃天然的食材，减少吃加工的食品，避免过量来吃这个食品的添加物。选豆腐，适量红肉。中央新闻，中华彩虹报道。